大家好，我是嘎子。昨天晚上3点钟到的这个地方，官渡区，叫什么陈孝恩冷库。然后我旁边这有一个车，他卸完货卸我的。早上7、8点钟的时候，老板娘让我把那个门打开，然后他拿几件货。我开门的时候，我看到后面上层有点湿了，这个冷还是没打好，但是老板娘也没说什么，问我怎么这个箱子湿了，我说在那边装货装了1天，然后中午太热，应该问题不大啊。还有那个小毛孩啊，小毛孩现在已经应该是在东北吧，他在打工了啊。然后我不是前一阵休息嘛，休息之后他就去找个活干了。然后我这次出车，我也给他打电话了，我说你要不要回来跟车了？他说天气太热了，他就在那边坐吧。然后现在的冷藏货也不是很好，就是我一个人佛系的跑吧，跑着弯的啊。然后他就不过来了。还有好多兄弟们给我私信说小毛孩走了，想过来跟我学一下开车，然后天气太热啊，现在就算了。如果是下半年小毛孩不来的话，到秋天冬天的话，可以考虑啊，兄弟们可以考虑过来。如果你们是有那个 AR 证、实习证的话，想学一下倒车，或者是想买车都可以。想买车找那个完美冷藏大军啊，我那个徒弟现在专业就给人家卖这些2手车一类的。然后下午卸完货还要去修车，咱这个规矩不能破啊，接的运费必须修车。现在车上有好几个问题，一个是漏气，后面哪个地方漏气我还没检查，漏的非常严重。还有就是一个滴水刹车，昨天大家也看到了，我是把那个接在行车灯上面的，然后下了那个大坡之后，我就把它给摘掉了。也要去修一下。昆明现在有货吧，但是我不打算装，明天把车修了一下，然后再装货。休息了1个月，然后一个人跑第一趟，这2000多公里，还是有点累啊，还是感觉有点累。哎，给你们看一下，装了一个那个空调，挺好的啊。这睡觉也能睡香了，有时候停在服务区，热的时候正好把它打开，然后电瓶的电用一下就行。我没有买那个汽油发电机啊，我这个是用那个电瓶带的，我带你们看一下。这是以前那个天窗，然后把天窗卸掉之后装了这个叫林库啊，不贵啊，3000多块钱，在我们老家。装的，看到了没有？这个线子就是接空调的啊。然后呢，为什么这里面放这么多？就是到时候我这个驾驶室要升起来的时候，要把这个给它去掉，然后升起来。接的空调呢，然后在这里装一个发电机。看到了没有？重新在这里面又装了一个发电机，就是说在我打冷的时候，然后直接把那个电接上之后，它就往电瓶里面充电，或者是平时电瓶电不是很足的情况下，我就把这个打开怠速就行了，怠速它就发电，然后发电到电瓶，然后再到那个空调，这样挺好，不用买那个汽油发电机，然后放在这个地方。他们说汽油发电机容易着火，然后到各个地方打汽油也不方便，所以我就选择装一个那个啊，就是装那一个发电机，再加上装空调，3800块钱，在我们老家装的，我感觉用的挺好啊。在这边等着卸货，下午卸。好了，兄弟们啊，咱们平安停车场见，应该在那个地方修车，明天。拜拜。